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今日是2021年9月初6。今日的经文是诗篇73篇第19、20节，箴言第8章第32节到第9章第6节。希伯来书11章29节到12章第2节。今日要甲大家三角分享的主题是信心的功效。圣经甲咱讲，有若有信心，就会当移山。这是咱时常会当听到安尼提醒甲假释。信心甲自信其实是无共款的。有啥物无共呢？我所的想法是讲，自信是对家己有把握，相信家己。也就是讲，对家己足有掌握的，有才调安尼吼。信心是虽然家己无把握，但是咱对上帝有把握。就是来讲，亲像希伯来书11章第1节所讲的，信就是对还未看见的代志有确信。那安尼话，信心的功效到底是啥物货？台湾第一个女牧师李邦赞牧师，伊捌经历过济的辛苦，伫中国读这个牧会甚至荒漠，拢拄着一大的代志。伊无论拄着什物大代志，还是小事，李邦赞牧师伊拢会将凡事放伫基督中间，带到伫上帝面头前。伊家己也有写一本小册，叫做《信心基督所发的功效》。伊结尾伫遐咧讲，不住的基督是因为主是近，不住的基督是因为主拢袂听。真心无稳准咱失败，不住的基督主要应允。伫李邦赞牧师，伊也真注重培养即种灵性的传统，追求一种更较体验性、实际性的方式信仰生活。会通讲这是伫早期女性传道者甲分享家的即个思想，来讲伊的服侍的即个特色啦吼。基督的功效基本上就是咧讲信心的功效，因为当基督徒将家己的困境带到上帝面头前的时阵，就是咧展现咱的信心的功课。咱对李邦赞牧师的历史看见，也对历代的圣徒的生命中间，咱会通看见。今日的经文，希伯来书第11章第29节到第12章的经文，甲咱讲济圣经中间的伟人的故事。咱看去济信心的功效的事迹，亲像因为信心，以色列通好渡过这个红海，好若行伫这个大地顶悬。结果埃及人一试咧，水就甲因淹没。嘛，因为信心，所以以色列人说亚利哥城，因行7天，这个城墙就倒来。因为信心，这个基路拉合被抵到甲遐的无防这个服从上帝的人做伙来灭亡，因为伊对上帝的探真友善。咱来看见上帝互但以理脱离着西亚基火气，看以色列人打败外国的军队。圣经也甲咱讲，因借着信心杀赢周围的国家，因施行正义，领受上帝的应允。
因踢即个狮仔的喙，拍灭即个烈火，离开刀剑的杀害，因对软弱变作刚强，伫战场顶间发挥威力，拍败外国的军队，并伫信心有诶负责人接受遐个对死搁活的亲人，也有一寡人拒绝受头棒，宁可死伫即个严酷的刑的中间，也有为着要受到搁较好、美好的新生命。上帝甲军队者做搁较美好的安排，因为上帝旨意是超越咱所想象的。圣经接续甲咱讲，因为上帝决定互咱做较美好的，甲咱做较美好的安排。伊的旨意是，因必须爱军队我，才会当达到完全。信心不但是一种信仰表现，阁是一种基督徒生命的展现。今日的经文讲，少年人啊，即马来听我，照我的话来做，恁就有快乐。都爱听恁所受的教示，要有智慧，毋通拒绝。听我的话的人，暖牛福气。因逐工守伫我的门口，伫我的家门口来停下，找着我，也找着性命。因会得到上帝的恩惠，无有找着我的人是伤害家己，怨恨我的人就是介意死亡。智慧的人就是会晓知影讲要倚靠上帝，因为圣经甲人讲，敬畏耶和华是智慧的开端。也因为圣经嘛安尼讲，我夜幕暗山，我的帮助对斗落来。伊讲我的帮助是对造天地耶和华来。咱伫拄着困境的时阵，若准会当全然的倚靠上帝，这就是信心。好啦，亲像今仔日的经文所讲的，今仔咱伫头前所讲的吼，就算咱知影，家己无法度，但是咱知影上帝会使。别人还毋知影要对倒位去，但是伊却是全心全意来军队。约瑟互伊的哥哥来出卖，但是伊却是讲这是上帝的旨意。耶稣伫接受马利亚的祈祷，伊祈祷讲：爸啊，求你将这个杯来刷走。但是伊煞讲，这是顺你的意，毋是爱顺我的意。如果咱愿意互上帝来掌权，上帝就带领咱头前的道路。如果咱全然的倚靠，全然的军队，这就是信心。信心的功效就是咱必须爱经历上帝奇妙恩典甲赐福。结果会如何？当然咱毋知，当然嘛袂讲每一个拢共款，欠钱拢还清啦，趁钱趁几啊万千啦吼，破病吼拢会得到医好啦吼，拢袂死啦吼。真侪时阵，咱对上帝信心倚靠，会带来更较意外的平安，更较大的恩福，是咱想象袂到的。但是无一定是咱所期待的、所想象的，所以咱爱学习全然的倚靠，因为呢，当咱放手的时阵，上帝才有法度接手。